女朋友声音不够大吧？我人送外号叫大嗓门，我别的不大，就是嗓门大。百花重开，日记来少年时。我不是客人，有时候我就希望你可以骂骂我，甚至打我一顿都可以。你们这种谨小慎微的照顾和提防，只会让我觉得我是一条狗。没人这么想过。我是我真心对你，祖母是我真心对你，你现在不明白吗？我说过，无论什么时候，你都是我表兄。我们这么做，只希望你不要离开这儿，不要会变成与他们切断联系。没人这么想过。